哎，二比零吗？还没，还有机会。这很难活，这真的很难活，这到底要怎么活？结束？没有，因为他还要。哦，你说撤退，他抽到是六倍，二分之一，你觉得？没有，这个就算现在没结束，等一下也要结束。撤哦哦吼，这个向阳可以再抽啊！哎呀，然后再下去，再回费，再撤退，然后再撤退。我跟你讲，这边真的你就直接打，然后向阳再抽啊！因为你根本不用怕，你手上长这样。你手上长这样，这还需要思考吗？战果，然后一欧结束，连进化点都不需要加。还有啊，他刚掉一个进化点。哦，对，刚掉一个进化点。这就是撤退皇。然后这时候就问你，再来啊？敢不敢再来？我当然敢，你有四只，我怎么可能炸到？挪威。有没有？有下去 ，No No Ali， 你吃了一个，炸了一个，这就是活尸大军啊！五加五等于十吗？场上七攻刚好，三加二就算。这边连上神法师打头，普通也够，也够。对，主打头，游戏结束，诺泽里非常可惜。最关键的米瑟琳娜炸歪了，直接炸到了活尸身上，直接宣告这场倒了。哦，可以，他剑圣斩，然后回三等于没有费用，然后双米斯特琳娜，双米斯特琳娜，而且他那边还有树，双米斯特琳娜有戏，然后 EO 闪了吗？未来再一次米斯特琳娜。然后 EO 是五费的 EO 可以打两点，他还要抽啦，他要抽撤退，向阳。八加六十四 ，EO 可以加二 ，EO 可以打两点，减一，然后再打头，减一。一够了啦，剑圣就有伤害啦。哇，减一，好可惜。这边可以先打基塔，然后打世界，然后再打圣痕。是。这里一定。哇，当我没讲，哎。可以啦，可以啦，可以解掉，可以解掉。哎，刚那个是唯一解不到的呢。我这里还有圣痕。七滴血，有机会。因为我刚刚就记得他前面打过一张，刚那两张是他仅存的两张，所以他要去找他的撤退回来，因为他再不找他没有伤害。打得真好啊！这也是伤害哦，这也是伤害哦，这也可以打三点。所以其实刚刚就是已经没有米斯特琳娜，可是毛毛虫没有选择。他刚刚在找战果，他在找战果跟母之慈爱，因为圣车有伤害。他战果刚刚丢两张战果加剑圣，就好像就没了，就结束了。是的，好像撤退这个把自己抽了，尊严自杀，费用归零，漂亮，打得好啊！愤怒毛毛虫，他连 No Z 也是打得不错，最后在收官这边都打得特别的好。是，